这个星期比上个星期就好多了。12号左右那是一个高峰，大概每天340-350吧。现在的话240-250。最早的时候那个时间比较长了，病人最多的时候，加上我们医护又不足的时候，大概3-4个小时。现在一般半个小时之内一般都能解决。真正为了开药的人明显变少，但是多数病人就是说烧了4-5天以后情况不缓解，体温还没有下降，还出现了这个呼吸困难这些症状，要警惕这个病毒可能会侵犯到你的肺脏。老人的比例在逐渐的增加，就是基础疾病的人会起来，所以这也是流行病的一个规律。前期的这些年轻人很快就会恢复掉。从治疗条件来讲，集中这个医院的优势资源呢，重症一般都到急诊那边。到哪儿呢？是这个是吗？您跟我说您现在明白吗？能说话吗？现在是怎么不舒服？你能跟我说一下吗？上不来气儿。速速换人，肾上腺素每3分钟给1次。本身的人流量肯定是较往年呢是有一定增幅的，但是实际上的整体的病人的总人数的增幅量没有是3倍的增加。其实很多的病人呢，他是基础病的急性加重。您也知道，每年到北方的冬天，它到这个季节的话，它的这个基础病的恶化率都是比较高的。即便没有每年的流感或者是近3年的新冠，在这个高峰季节也是老龄的人或者是这种慢性病的人的一个关卡。加上让走。因为我呢是负责科里面这个主要是临床工作的协调，包括我们的岗位的排班。我们很多人呢是在高热的情况下，我们强制让他去休的因为他39度40度，然后喉炎，他根本说不出话。这是我们一线的同志，都是积极的要求上岗，怕人手不足。所以呢，当我看到这些同志们纷纷发来微信要求上岗的时候，我一边排班，我一边在流眼泪。医生呢80%左右已经阳过了，大家可以看着哑着嗓子，剧烈的咳嗽着，然后呢也在上岗。在家烧几天了？4天了。通过这个逐步的感染之后呢，一部分医务人员会在将来的2周到3周完全返岗。如果他们逐步返岗之后，那我们在急诊应诊、收住院、救治方面呢，这个压力会逐渐的缓解。再有一个呢，就是随着气候变化，我们的心脑血管疾病的高发期会下降，所以大家再坚持坚持，再坚持坚持，我们就看到阳光了。